美美上嘞，你可这里爸爸。你搁哪找的？我怎么搜不到这些歌呢？汽水，看你像汽水。我说你搁哪找的？不是喝的汽水，是汽水音乐。这是抖音官方音乐 APP， 很多热歌在抖音不是只能听一小段吗？现在打开汽水音乐就可以一键收听完整版。信街里还传来八样琴声啊，阿里克上的那面包房也罢休了吗？还真是没说都是我爱听的。再也不用担心找不到你喜欢听的歌了。这是我熬了3晚给大家精挑细选的歌单，登录领会员，海量歌曲随便听，和刷抖音一样，上下滑动就能听歌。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。